我知道，我每次看到这种牌，总是让我觉得非常不开心，是非常不开心，非常不开心，哎。哦，多重应该比较强一点。这曲线非常糟糕啊。比如说，可信的末日忍者，每人一开始都会把自己攻击变成7，所以你如果 buff 他，或者是比如说谦攻他。都会还是会变成7。很多施舍真的是一张极渣的牌，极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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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就是拿酒喝，妈的。哦，没有出手下。但这张比这张还强啊！看炸炸客，可以，我们做到，我们有这张。We can do this. 你有点过分哦。炸起来！炸起来！炸起来！干我！我今天这战客至少炸了。炸了4次吧，我密码飞弹也射了不知道几次，这是唯一一次有成功的，超瞎。炸起来，炸起来，要起了。思密达了吧？干他妈！右手超壮，
没有道理不这样打、啊，对不对？我的盾为阿里斯而取，但右手超壮，赢了吗？赢了。七神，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！哦，一废。我将你烧成灰烬，在精灵之力前战斗吧。招来！哦，叫一个寒东西出来。哇，有点爆炸的感觉。Can you dig it？看，我们家要射箭射到民国几年呢、啊？好，再射两轮。再射两轮箭，我们就自由了。炸炸客，我们未来要托付给炸炸客了吗？我想一下哦，应该出这张吧，不然就要炸炸客。我们可以炸炸客配上动物伙伴，我觉得出这张应该比较好了，因为这张加三会给他，他变五一前行。然后如果这样换的话，我们五一可以换这个，然后我们接下来可以再做其他憨事，比如说等一下炸炸客，然后配上弱到不行的夺狮者，搞不好不应该出夺狮者，应该出动物伙伴，感觉比较强。但你有 buff， 五费是什么 buff？ 圆脸哦，哦，这样不赚啊，哦。看起来我们就出右手这张就好了，想这么多干嘛？就出右手这张就好了吗？一个狮子在骑一个骸骨战马，我不知道是什么概念，应该很壮观。你第九轮越来越近了，你感受到了吗？野性的什么呼唤？你感受到野性的呼唤了吗？哦，看几张啊？四张。我应该是不管三七二十一就给他骑下去，然后敲爆他的脸就对了，没有什么好说的。我不知道有没有道理啊，搞不好应该直接敲爆他的脸。我们下轮有野性呼唤啊，没有道理，我们下轮没有办法赢吧？他连过这个都要费九牛二虎之力啊，没有道理吧？应该没有道理，下轮没有办法赢吧？我想不出来、欸，佛大大吗？哦，这不是佛大大哦，骑龙，骑龙好像有那么一点道理，不过我们是也过得了啦。你赢了，让我赢吧，你知道你想要让我赢的。
哇哦，降到七 D， 这样有救吗？他还需要一个 AOE 之类的，憨东东。正光狙击思密达。击胜！战斗是闪光好强哦！隐形的岩爆，所以我们这里钱币下三费，然后三三四，大概不会下动伙伴，这应该是决定先鲨鱼熊还是先走私？哦，看起来是先这个，要先下这个吗？先下这个大概不够强啊。那这个还是防备刺，其实有点 OP OP， 好棒棒。再来鲨鱼熊吧。鲨鱼熊他这里提刀的话，他这一轮就报销了，除非他有一废手相。哇操，这样有一点糟。疯狂炸炸客。我们先出这个好，赞赞四六，就希望他这一轮可以弱一点之类的，还不错弱，还不错弱。我们架这个草凤之后，然后下轮可以伙伴一波，哇，先换呢，算是蛮有先见之明的吗？等一下伙伴一波，也可以考虑疯狂炸炸客啦，看他这里出什么。他如果铺场的话，我们蛮有可能会出疯狂炸炸客。他是要全换才能过这个嘲讽，应该不会这么做。疯狂炸炸哦，这样对吗？这下应该出这张喽。如果冲锋要怎么办？换掉这一只，然后出疯狂炸炸客。这样赚对不对？好像是，因为他这里有伤害。巴拉冰巴拉蹦，野猪骑士，我是狮子。哦。他这样送我这一只，然后我送他这一只。砰砰砰！野性呼唤，凛冬已至，凛冬已至，受杀！砰砰砰！我操！其他没有嘲讽的话，好像都没差吧。霸神，赞赞！请给我另外三张牌，谢谢。你给我好牌，还行，三四五五。
我射箭。动物伙伴，让他们瞧瞧三费四次的怒吼吧！干三费也是还行啦，不过这有点 OP 啊，你不得不承认，感觉就要打一些语言 combo 了，这应该是要炸、啊。我们要怎么样才能打赢呢？第一植物。除了一个神之炸弹客之外，我们应该先出这个，对不对？还是先出这个？应该先出这个吧。哇，这局超级难打。我们但是差不多要死亿的那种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要这样子打、啊，他这样打可能代表他有。他这样打可能代表他有那个啊，算了，他应该没，希望他不要有那个东西。他有那个东西，我们应该没有救。这到底是三小？这到底是三小？感觉是要爆炸了。我们都要拿死亿啊，或是拿原始飞龙之类。假设他不处理斗士长弓，大爷可以处理。铺场哥哥，一二四四五六，至少他这里没有骸骨战嘛。原始飞龙有骸骨战嘛？有点像，可是不是这张。感这就给你吧。这个世界就交给你守护了。我现在算不出来他有没有斩杀，看起来是没有啊。一二四四五六七，但他还有原，他原 combo 是康好康满那种。这完全可以输给他、啊，这已经不纯粹是右手的问题了，太小。OK， 好啦，十胜，不错不错。就已经喝完了，行。我觉得就一个只有四张，三费以下的牌，那副算是表现得很好很好了。